食材有花椰菜、意大利面、虾子、辣椒、蒜头、猪腱肉、葱、油，还有调味料。这边是热量计算，虾子我只用了2只，猪腱肉用了60克，意大利面1人份用了85克，总共是562大卡。食材分量都可以自己调整。先煮意大利面，要旋转放入，虽然我没有放好。煮意大利面的时候加盐，可以调味，也可以避免沾黏，但是不可以加油哦。适时搅拌面条，避免它沾黏在锅子底下。煮好之后，把它快速放到冰水或冷水里，可以保持面的 Q 弹。先开火热油，之后放入葱、蒜头跟辣椒等香料拌炒。在这个步骤炒出香味，然后将猪肉剪成小块，放到香料中间。虾子也放下去煎，在这个时候煎可以让它们吸更多的香味。煎到半熟，并且已经金黄上色之后，翻面继续煎。确认猪肉熟了之后，加入适量的花椰菜。要不要把花椰菜的水一起加下去是看个人，大多数人也会用面汤。香菇我剪成小碎块加下去。把所有的配料一起拌炒。我在锅子旁边放入要装饰的蒜片，让它煎至微微的上色。拌炒所有的配料，让它们融合入味，也让花椰菜跟香菇熟。最后加入煮熟的面条，让面条与炒好的配料完全融合。加入一点盐调味。我又加入了一点泡香菇的水，增加香味。最后再依个人喜好加上白胡椒调味。再整个拌炒一下就好咯。炒完之后再稍加的摆盘。为了美美的仪式感，我又放了一颗生蛋黄上去，再撒上黑胡椒跟意大利香料。一起来看这个疗愈的画面吧。如果你不喜欢生蛋黄，那就不要放哦。一份健康的低糖低卡餐就完成啦，自己煮还是比去外面吃健康安心哦。